好，欢迎来到简姐频道，非常高兴能跟大家分享我的护肤心得。今天我要给大家分享的是一个年龄跨度非常广的品牌，从二十多岁到七八十岁都可以用，而且适合各种肌肤的品牌，那就是法国的 Clarins。这个品牌的设计理念我觉得非常适合我们女性，能够保证我们不仅有一个很好的护肤效果，而且有一个健康快乐的护肤享受。如果你喜欢简姐频道呢，请记得点赞、转发、订阅，而且千万记得要打开小铃铛，这样你不会错过我任何一次分享哦。下面我就来给你讲讲我最喜欢的品牌 Clarins。Clarins 这个牌子呢，是1954年在法国创立的，它最先是以护肤品和水域 SPA 为主打的，所以算是一个根正苗红的护肤品牌。它的独特之处呢，第一在于它的天然护肤理念，它的材质取材于天然植物精华。有多天然呢？它号称可以给孕妇使用，很少有品牌能够大张旗鼓地说孕妇可以用哦。第二，它的品牌有一个芳香疗法的理念，也是我非常喜欢的。它不仅使植物的精粹达到一个护肤的功效，而且通过植物的自然芳香，使你在整个使用过程当中有一个感官的刺激，让护肤的体验能够真正达到身心愉快的享受过程，这是非常重要的。如果我们觉得这个护肤的过程不享受的话，那何来坚持呢？不坚持何来效果呢？所以我自己对于护肤的过程体验是非常看重的。然后对它的产品本身而言，因为成分天然温和，吸收相当快，而且再加上那种芬芳的气味，让你觉得整个使用过程就是一个身心放松非常享受的过程，就是愉快两个字，满满的幸福感。他家除了保养脸部肌肤的护肤品，还特别有全身护理的护肤品，所以在护肤品牌当中可以算是独树一帜的全线品牌。除此之外呢，他还在世界各地有他的水疗 SPA， 在芝加哥呢有两家我一直想去体验，可是现在疫情期间，等疫情完了之后一定要去做。还有一个好处呢，就是购买他家的品牌真的是让你觉得幸福，因为你买几样他送好多，不仅送的是很小的小样，还有中样哦，所以每次收到一大包，老公都会斜过眼来看说，诶，怎么又买这么多，其实买的一部分，送的还有一大部分。如果真的要说什么不好的话，我觉得这个品牌可能真的是被粉丝们宠得有点傲娇了。现在疫情期间，兰蔻、雅诗兰黛、切尔氏，还有包括雅顿，都在一波接一波的买一送一，让你买到手软，可是他家很傲娇的坚持在85折的力度，让你觉得哎，能够力度再深一点就好了。可是想想那些大碗的赠品，心里也就平和了许多。还有一点呢，就是用得太快，因为真心喜欢，每次使用都是那么的享受，所以经常会抹很多，然后吸收又好，再多都不会是皮肤的负担，所以走货真的很快。这个使用下来真的不见得比其他贵的品牌少伤荷包。今天呢，我要给大家介绍几款我一直回购的 Clarins 好物，同时也顺便分享一下手头有的几个赠品的使用体验。第一个要介绍的当然就是他们家的镇店之宝，这个 Double Serum Clarins 的双萃精华，这个是我目前为止最爱的 Serum 没有之一。为什么好呢？它真的是熬夜神器，而且抗皱修复。我自己的生活习惯不是特别好，特别喜欢熬夜，所以用这一款觉得非常的好。这个呢是水油分离的，一半是水一半是油，据说这个水油比例完全是按着皮肤的水油比例，能够帮助很好的吸收。之所以水油分离，这样是让它们能够保持两个成分的活性在一起融合的时候，能够更有效的激活皮肤，达到一个修复的状态。那它的泵呢是小泵和大泵两个档位，其实我觉得是一个营销的噱头，对我来讲整个过程是非常非常享受，所以几个大泵那是很简单的一件事情。而且我觉得对我而言，护肤就一定要用到位，量要用够，当然不排除有的东西对我有用，对别人就不适合，所以这个护肤本身就是一个很 personal 的事情。这个双萃精华是号称有21种成分，对提亮、保湿、修复都有很好的作用。这个给大家打开来看一下，你挤出来是明显的水油分离状态，而且流动性非常好，
感觉又是一种非常水润，气味是一个非常好闻的果木香，所以整个使用过程呢，从肤感来讲，从嗅觉来讲，都是一个享受的过程，所以我经常会多用几包，完全对皮肤不是负担，但是心情又是特别的爽。网上有评论呢，说这款会让皮肤变黄，因为它的主要成分之一是姜黄，姜黄呢有抗氧化的作用，它本身是黄色的，但是我觉得可能使用的过程当中是没有把水油更好的混合，那个姜黄的颜色可能有的残渣遗留在脸部，所以呢视觉上造成了一种脸色发黄的。我觉得东西买对了，一定使用对才能有效果。还有一点，这个双萃精华的好处呢，就是它和底妆也是非常的贴合，因为我每天有化淡妆的习惯，所以这一点让我觉得非常贴心。下一个要介绍的呢，就是他家的身体护理的当家花旦，鼎鼎有名的这个 Anti-Cellulite Contouring Expert， 俗称红魔精。我当时年轻的时候呢，买这个的时候是听信了网红说的瘦腿瘦身瘦胳膊，然后就觉得哇，这么好的产品必须买，可是用了几周之后完全没有效果，觉得很失望。再后来冷静想想，天哪，躺着也能减肥，那是什么？除非你躺在了抽脂的手术台上，不然真的是自己想多了。这人家名字已经告诉你了呀， Anti-Cellulite， Cellulite 是什么？ Cellulite 就是橘皮组织，这个其实要紧实肌肤，消除减缓橘皮组织的，所以买东西一定要自己做一个很客观的功课，知道这个东西是干什么的。你买对了还得用对，这个最重要的呢是每天早晚都要坚持用，而且使用的时候一定要按摩，因为我怀孕长了60几磅，橘皮纹非常严重，这个对减少橘皮纹真的是非常有效，但重在坚持。这个呢它有8种植物提取成分，包括鸡冠花是减少橘皮纹的生成的，然后水薄荷是，减慢橘皮纹的扩张的，还有七叶树是去水肿的，所以它真的是对皮肤的紧致去橘皮纹是有效果的，给大家看看什么样子，看是粉红色的这种乳状的，它有一种淡淡的香味，为什么我喜欢 Clarence？ 因为它对女性自我护理的过程，其实也就是一个我们难得的放松享受的过程，它是非常水润的，而且现在还有一种，沁人心脾的薄荷的清凉的感觉，然后有一点回温的温热，用他们家的东西都是非常的大量，但是确实是自我享受的一个过程。下面介绍的这一款呢，也是他们家的身体护理系列之一， Bath Beauty Extra Lift Gel，是一个胸部紧致的啫喱。同样功能的系列里边呢，还有一款 Bath Beauty Extra Lift Lotion， 那是一个，美胸乳，这个是啫喱。然后给大家看看，这个是这样，这个是有一点透明的淡黄色的啫喱，非常好抹匀，非常清透的一款。 Notion 的瓶子我没有留，会打在图上。这一款是我一个好朋友推荐的，所以当时我立马就果断下手了。这个不算他们家卖的最好的，是那个 Bath Beauty Lotion 其实是卖的最好的，但是这两款的功效是一样的，都是以紧实胸部改善胸型为诉求。网上是建议说早晨用这个 gel，晚上用 lotion， 双管齐下。那我自己有过同时用两款的时间，然后发现同时使用两款和，单独用一款，从功效上来讲没有太大的改变，所以呢我就只买了 gel。 现在早晨起来第一件事，作为女人我就是爱自己，开始一天新的战斗，我觉得非常享受。这个也看个人的生活习惯，因为那个 lotion 它晚间用的其实是他们家的 best seller， 也是畅销，大热卖品，所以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习惯，尝试。这两个本质上我觉得是没有什么区别的，当然如果你想早晚双管齐下，那当然也是个人选择了。至于网上有的说深罩杯之类的，我觉得那就要调整期望值，不用把它太魔幻化了。毕竟对我而言，我觉得现阶段没有任何的护肤品能够真正达到深罩杯这个功效，深罩杯这个事儿应该是手术室里的事儿。下面介绍的呢是他家 Super Restorative 系列当中的一款，这个我去年买的，我觉得非常好，然后刚才去看官网上居然没有了不过我觉得他的 Super Restorative 这一个系列，这个超级修复系列应该都是不错的。那是这个，Super Restorative Wake Up Lotion， 它是直接在
洗干净的脸上直接使用的。因为我本身呢做护肤是做的比较到位，也比较讲究这个，因为我自己经常熬夜，知道自己这个习惯不好，对皮肤其实是很伤的，所以晚上睡再晚都会进行一个全方位的皮肤护理。早上起来呢总是自以为是的觉得啊，我的皮肤其实感觉很紧致很舒服，很像剥了壳的白煮鸡蛋一样的滑嫩柔顺。但是真的把这个放到洗完的脸上的时候，就有一种久旱遇甘霖的感觉，就感觉哇，我真的以为我的皮肤的营养都已经够了，可是这个让我就觉得瞬间有很多精华吸收在我的皮肤的深层，真的让我早上就觉得一种半梦半醒之间突然唤醒的感觉。所以我觉得它这个 Wake Up Lotion 这个名字起的真的是非常的经典，让我就手那种还没睡醒觉的时候抹了这个，就觉得有一种我已经是打了鸡血一样准备出去战斗的感觉了，非常推荐。可惜他们家这个网上现在突然没有了，不知道什么时候如果再生产的话要囤几瓶货。而且这个是一种有点淡淡的花果香，让我觉得整个过程跟他家的其他产品一样，女人在爱自己的同时有一种身心的愉悦，就是一种非常的享受。不仅你通过植物的精华达到一个功能性的效果，同时也是达到你感官的一个刺激，让你在芬芳当中开始新的一天，我觉得非常赞。下一个呢也是 Super Restorative 这个系列超级修复系列的这一款Total Eye， 这个在网上呢口碑不错，然后我用了之后觉得它的紧实修复功能还是不错的，只是说呢希望它能够再香一点就好了。这个香味是非常非常淡的，稍微浓郁一点但是不要刺鼻的香味对我来说是最好的。还有一个他家值得推荐的产品呢，就是会打在图上的 3 dot liner 啊，这个三点的 eyeliner 是我喜欢他家的另一个原因，因为他们真的在致力于不停的推陈出新，满足消费者各种不同的爱美的需求。这个三点的设计我觉得简直是太天才了，因为呢它不仅可以三点很精确的帮助像我这样的手残党慢慢的把这个睫毛之间的这个缝隙填满，很精准，不太浓，而且不晕妆，而且它也可以像一般的眼线笔一样一条线画过去，也是非常的精准，不会太浓。然后搞笑的事情呢是刚才我在官网上去截这个图，去发现了很多好评都是来自70岁的阿姨们的说他们有年纪大了手抖，所以这个帮他们提供了一个能够精准画眼线的途径。然后我就觉得我自己的手残这个档次真的是已经到了神仙级别了，跟60-70岁手抖的阿姨们共用一个产品，但是这个真的超级推荐，自己已经回购了无数次这次因为疫情的原因还在路上，非常期待。上一支眼线笔呢如果每天使用的话，那我一般早晨就画一次妆管一天，这样的话能够用2-3个月完全没有问题，所以是性价比超高的。接下来呢给大家讲一下我手头所剩不多的几个重要的样品这个 Extra Firming Day 它包装不同，但是我觉得它就是紧实效果肯定是有的，因为紧实是它家的主打功能，这个就是要香一点就更好了。然后还有这一款呢它是 Exfoliating the Cleaner 因为我其实现在主要用的是 Costco 买的一款 Exfoliation 的东西，是非常好用改天我做一个视频给大家分享一下 Costco 的其他的好用东西，所以这一款不是我的首选。而它的气味呢是 Clarence 家少有的有一点稍微刺鼻的一点香味不是我特别喜欢的，仅供大家参考。好了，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如果你喜欢简姐视频请记得点赞订阅，记得打开小铃铛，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我的所有分享了。好，拜拜。